我们来跟各位介绍一个在网络流量监测方面非常容易使用的一个工具叫所谓的 Cacti。那 Cacti 呢本身就所谓的仙人掌的意思哈。那这个工具本身它是一个完全是所谓的图形化的 solution。等于说它可以画出各式各样的这个所谓的观测的资料的这个图形哈，那让我们很容易来了解。那第二个就是说它的画图呢非常的快速而且它会有很多这种所谓的图形的这个所谓的 template 就我们可以套用不同的图形的这个样式哈，然后它也可以有很多个所谓的资料崛起的方法，然后使用者管理非常的方便。那我们说那它最主要是提供一个非常容易使用的这个所谓的 user interface 非常容易使用，所以不管是说从小规模的区域网络到大规模的数百个这种工作站的资料的收集跟呈现都是非常的方便的一个工具哈。那目前呢最新版是 0.8.8C 啦哈。那如果说我们有兴趣的话可以到这个网址。上面可以直接下载，等一下就会在云端上面，我们在这个 VM 上面呢，就来下载这个Cacti 这个仙人掌这个流量观测的工具，然后我们会去观测说，那这个 VM 上面到底有哪些 IPv6 的流量当然这个只是当一个例子，我们如果将来去设定去抓更多的比如说路由器啦、主机啦我们就可以观测到整个网段。企业内部、校园里面各个这个所谓的设备啦、主机那 IPv6 的流量就可以呈现出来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方便的工具那你看这个工具本身都非常的图形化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也是一般我们在网管里面常看到的图啦，像 MRTZ 等等我们会看到这个曲线图等等不同的这个流量的图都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那再来看一个另外一个比如说。我们会看这个时间轴看它整个流量网速速度啦都可以在这个地方可以观测得非常的清楚，而且非常容易的了解好，那接下来就来看我们怎么安装这个所谓的 Cacti 那你要安装 Cacti 呢你只要用这个指令sudo 然后下这些指令像这个地方这是安装的指令你下这个指令本身我们就开始安装。这个所谓的 Cacti 这个观测软体那你安装的时候，因为它背后面呢是用 MySQL database， 因为资料收集进来要放到那个 database 里面去所以呢它要用 MySQL database 如果说你在装这个的时候呢还没有安装MySQL database 的话，它会要求说你要输入 MySQL这个 database 的密码所以这个地方它会需要说你输入这个密码了然后呢才可以来使用。好，那如果说这个也过关，然后你再开始呢，你要去用编辑器就 Edit 去修改因为它是用 SNMP 的这个技术呢它用 SNMP 的 demo 等于说它用 SNMP 的指令去 get 去抓那些所谓的流量的资料用 SNMP 的方式所以你去修改成说可以同时支援V4跟 V6如果你没有修改的话。它可能去抓的这个资料都是指 V4 网络的资料，那你把它修改成说可以呢可以去抓V4 还有 V6 的流量通通把它抓进来。好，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看到 V4 跟 V6 的这个所谓的整个流量的这个状况嘛好，那因为你要去抓的时候呢你会用一个所谓的 community， 一般 SNMP 就是说你们必须是相同的 community 才可以去抓了好，所以呢我们这个 community 呢就把它设定成一样，然后呢我们要重新启动这个 SNMP 的 demo 就 SNMP demo 重新再启动之后把它 restart 好，你这个 SNMP 呢等于说就可以去抓 V4 跟 V6 的两个都可以抓了好，那接下来就来看说，那你进入安装这个网页的时候呢就这个这个安装网页就是说你要打一下你自己的 IP 的位置因为你租的 VM 都有自己的 IP 嘛所以这个地方是输入你的 IP 的这个网址，然后后面 slash Cacti 那你就会进入这个所谓的安装的界面的网页就像右边这个地方这是 installation guide 就是我们在安装的时候呢
我们就按照这个步骤这个按照上面的来填了哈，把这个步骤填完之后呢，没有问题的话按一下这个 finish 结束。好，然后它就接下来就等于说安装设定结束嘛哈，然后接下来就要开始用我们的账密登入。那因为这个 VM 是你租的嘛哈，所以你可以用 admin default 的这个账密呢就等于说又登入到这个所谓的 Cacti 这个工具里面来哈。好，那你进入这个页面之后就是说你用这个账号密码登入之后那它有几个重要的功能第一个叫做 setting。为什么要做 setting 呢？因为等一下你要用 SNMP 去抓什么东西，你要看什么东西这个要先做设定所以 setting 在这个地方你注意到你要选这个 setting。那 setting 呢，比如说我们这边 SNMP 的设定用 SNMP Version 2， 我们知道 SNMP 有 Version 1、Version 2、Version 3嘛那我们这边呢用 SNMP Version 2，然后刚刚提到SNMP 你要去抓对方的东西的话，你们必须是同一个 community 必须是 community， 所以 community 呢要设定一个叫做 community 我们叫做 secret 就是设定一个 community 的名称好，那这样的话等于说你就设定完成。那设定完成之后呢，我们再来看，好，那设定完成以后呢，你要清除旧的 cache 就是把旧的这个 cache 呢把它清掉，那不然的话我们就会怕我们那个存有旧的资料那旧的资料在里面，等一下显示的时候可能就会不太正常嘛所以我们这边等于说就会故意把这个旧的东西呢先把它清掉。那清掉的方式是这样，就是说我们到这个 device 这边有一个 device 这样的选项到 device 这边选项呢去删除这个所谓的 local host 的装置在这个地方我们选 local host 把它选起来然后把它删除掉因为删除就是说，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设了一个 community 的这个社群了嘛然后我们也已经把这个存取的权限呢把它设定成特定的 IP 位置，就是我们已经做了一些这个设定。好，那接下来就是说我们删除以后就是把旧的这个资料删除以后呢，我们要按右上角的这个 add， 因为我们要增加新的装置就是说，因为我们等一下要去看新的东西了比如说我们要看 IPv6 的流量你想看 IPv6 相关的哪些数据所以等于说我们要增加新装置就是新观测的装置了好，那这个装置在这个地方这个 add 就按了这个 add 呢它就会要求说表示说你要加入新的装置嘛好，那你要加入新装置就要开始来描述说，那你这个装置到底是要抓什么呢所以有一个叫做 description还有所谓的 host name 这里就根据这个来填这都是 IPv6 相关的你要去抓的这个对方。好，那你的 host 的 template 好，这个也是一样这个 host template 就按照这个右边来设定，然后选择 SNMP 的 version 一样SNMP version 2那 community 把它设定好。好，然后再来呢就是按照我们这个右边就是这个图就这样子来做一些设定，我们这边就不一一的仔细的再一一的看好，那这边最后按一个 create 代表说好，你就要产生这样子的一个新装置嘛好，那你新增完装置之后呢你就跟这个装置就连接，代表你要去抓那个设备的东西了好，那你要抓那个设备的东西这设备一个设备可以看很多东西好，所以我们就说好，那你接下来就要设定说你要观察的图表是什么就是你刚刚已经设定你要观察的 device， 代表说你要观察哪一个设备。好，那现在就要说，那你这个设备里面你要观察什么样的图表？好，就是说我们点进这个 device 之后呢就要选择你一观察的这个装置包含说你看这边是说比如说 CPU 的使用叫 CPU 的 usage CPU 的使用或者呢这个是 wireless bridge 的 statistic 就是无线网络的这个所谓的统计资料等等那我们等于说我们选择我们要观察的这些所谓的内容选择完之后呢就把它新增图表内容，就这个就是一个一个加进来，一个一个加进来好，那这个整个完成之后呢我们这边会有加了会有 add最后把它全部把它 save 起来，代表说你已经选好
你要看的这些数据是什么啊？你可以选，比如说4项、5项、6项、7项都可以哈。就你想看什么样的数据呢？啊，在这边做选择。那选择之后完成之后呢，我们说在右上角，好，点击这个所谓的 Create 啊，在这个地方看一下哈。选择完之后，这边按一个叫做 Create Graphs for this host 哈，就针对这个主机呢。好，我们再来选择说，好，你现在要产生那些图表了哈。好，那选择完之后呢，再来就是按这个graph 就代表说你要产生图表。好，那你按下这个 graph 之后呢，你就可以观看所有刚才设定的这些图表。好，这个图表我们刚刚没有一一的介绍了哈，像这个地方就变成说，你就可以看到很多图表了哈。这个图表本身呢，在观测的时候呢，也可以选择你要观测的时间范围哈。这个地方一般叫做所谓的filter 就是你在要看内容的时候，你可以设定说比如说这边所谓的 filter 包含说你要看哪一个期间的就哪一个时间到哪一个时间的，你要看什么样，你可以做一些过滤了哈。那最后呢这边就会呈现各式各样的这个统计的有关 IPv6 的各式各样的统计表就会在这边在这边出现当然你刚开始设定的时候还没有什么数字啦哈，因为你刚刚设定的话所以这上面的数字呢都不多哈。那这边只有一点点这边只有一点点哈。但是呢，你再稍微等一下，过了1个小时、2个小时之后呢，它的数据就开始出来了。好，那这个是所谓的Cacti 仙人掌的一个非常好用、非常容易用的流量观测的软体哈这是可以给我们大家来使用。